日，第15届上海国际车展在上海新国际博览中心盛大开幕。好声音最具人气的歌手吴莫愁、平安也是应邀出席某品牌汽车的新品揭幕仪式。当天刚刚喜获第17届华语榜中榜最具人气能量歌手、年度最佳对唱金曲两项大奖的吴莫愁，可谓秉持了一贯高调的作风，夸张超大型耳环搭配白色蕾丝紧身裙，再配以标志性的娃娃头，瞬间就成为了全场的焦点。同时他也在现场演唱了《改变自己》，台风性感大气，颇具巨星架势。最后他还与平安携手合作了一曲 We Are Young， 更是俘获了现场不少观众的心。